这个开场，想不到吧？俗话说，路是人走出来的，历史是人写出来的，而我是谷歌做出来的。啾咪，是我，谷歌小姐，我又来了，我又来为大家介绍好东西了。但我今天不讲课，我今天要讲故事。有一天，你跟你的老板在开会，你头是道地讲了30分钟的简报，但你的老板却完全听不懂你在讲什么。这种时候，有些老板可能会这样。当然，身为台湾劳工的大家一定都知道，大部分的老板应该会是这样子。那然后呢？然后他就死掉了。抱歉，我开玩笑的，不是死掉啦，是老板可能会请你打包走人。原来是打包走人的部分啊。可是，我明明就很认真的准备了报告，我明明就有动我的大脑，为什么老板竟是不多点耐心，听我把这份资料讲清楚？因为你没有做资料视觉化呀，傻孩子！可恶！故事说到这边，终于要进入我的主题了。至于资料视觉化有什么好处呢？我就给大家几秒钟安静的时光，自行阅读文字。所以呢，我之后就会教大家怎么做一张多层次的互动地图咯。多层次地图的样子大概是长得像 John。看看这张地图这么强大的互动性，简单地缩放地图资料还会自己分群。再给大家看一个例子，这个资料是高雄市的房屋实价登录资料。房屋资料可以分成透天厝、公寓、华夏和套房4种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在地图上叠了4个不同的图层。另外，这边也包含土壤异化和村里分界的资料。把资料视觉化地呈现后，我们可以看出资料的分布，像是这是透天厝的分布，看起来在整个高雄分布的很广阔。你看，简单地点选图层，就能够比较套房与透天厝的分布，厉害吧？另外，资料视觉化除了缩小可以看分布外，放大还可以看单笔资料包含的资讯。当然，如果你手很痒，也可以把全部图层都点开，不要担心这个工具就是这么厉害。如果你觉得不喜欢这张地图，也可以换其他种显示方式，酷吧？感谢您的收看，想要学的话就要锁定我的频道好吗？我今天大概介绍到这边，拜拜，下次见咯。